Hello，大家好随着 Web3市场的快速发展呢，越来越多的项目呢开始通过空投的方式来吸引用户关注并推广自己的项目。那在这些机会当中的哪些是真正值得关注的呢？如何判断这些项目是否有投资的价值呢？那这些都是加密投资者们需要考量的问题啊。那在节目开始之前呢，希望借助你发送的小手点个关注，顺便呢点点小红心，以表示对红哥的支持。我们接着往下看。2023年呢是一个重要的空头年，那今天呢，红哥呢将为大家带来在2024年最有可能空头潜力的 Web3的项目。首先第一个呢，Space ID 呢，这个呢是获得币安孵化的一个全链域名区块链项目，目前已经在多链进行布局了，包括在 Aptos 这个生态域名的系统呢，已经被这个 Space ID 呢收购了。这可能是基于 ENS 域名之后的第二个独角兽有可能如果有可能，它可能会超过这个 ENS 这个域名。那么第二个就是 Line Zero 这是一个跨链互操作协议背后的资方阵容也是比较强大的，那算是未来跨链的独角兽所以说呢可以去关注一下。那么第三个呢就是 Subnet， 这是一个基于这个 zk Layer 的一个扩展解决方案的一个二层网络它利用这个 SAC 证明来缓解区块链的拥堵问题，也就是堵塞。被众多机构看好的一个 Layer 2的一个解决方案潜力巨大，但目前的话呢，体验上呢还有待提升呢。那么第四个呢，就是 Celeste 是一个模块化的一个区块链网络，那使任何人都能够以最小的开销呢轻松部署自己的区块链。那参与节点的测试呢，有机会获得这个空投所以说这个机会呢还是蛮多的。那第五个呢，就是 Circle 是一个基于这个zkEVM 的一个这个 Rollup 的一个区块链网络，它可以实现对现有以太坊应用程序和工具的本地兼容性。目前呢处于一个测试网络的一个阶段那并且呢未来几个月会上线入网，并有可能会开启这个空投好了，以上呢就是今天呢要分享的5个在2023年最有可能被发行空投的一个区块链项目那由于时间的原因呢，本期呢只能先分享5个，那余下的请继续关注红哥，那红哥也将会持续不断的更新的那么作为 Web3的忠实的拥簇呢你一定希望呢自己能够参与到这些引人注目的项目中，获得更多的空投奖励和投资收益。但是呢，红哥呢依然还是要提示，尽管市场上说呢空投是一个低成本获得收益的方式，但是呢风险有时候可能会大于收益，所以呢参与前呢还是要三思而行把握风险。我认为可能就是我们每一个人需要去注意的一个地方这样的话才能砥砺前行毕竟呢，空头市场上呢，充满了未知的风险呢，太多了不确定的风险有很多。很多人说呢，这个二级市场的风险可能是浮情的，但是空头市场的这个风险呢是未知的。那个未知来自于很多因素这个是比较就相当于黑洞一样的你不知道什么时候它会来。好了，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还没关注红哥呢，可以加个关注，点个赞，我们下期再见，拜拜。